一、二、三，我都可一直是我的志气。为理想无认输，奋斗几多年，心爱的女人，我已经出头天。感谢你无放弃在我身边，人生路中酸甘苦味，若像雨水。我知影，成功得叫我爱坚持出头天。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要给大家教唱推荐的这首歌是巫兆邦先生演唱的《出头天》啊。巫兆邦呢从小孩子的时代呢就从这个五等奖都出道了哈。就出现了自己的好声音发现了自己的好声音就开始演唱，一直不放弃呢。哎呀，为理想无认输，奋斗几多年，真的是写出他的心声了这首歌作词作曲是豪记唱片公司发行的石国人老师这个原唱就是巫兆邦，你不难嘛这是一首降 A 大调。我们看一下最后一个音，果然最后一个音是哆不是拉，所以不是小调了不是麦拉的歌曲，这是降 A 大调的歌曲，4/4拍子 A。这个岳云老师说过很多次，我们是音乐人，请大家念这个4/4，这是数学的念法我们音乐人要念什么？4/4拍子，上面这个4呢是一个小节有4拍，下面这个4呢4分音符当做一拍，4分音符形做什么款？隔壁这个O 的刀我竖一根棍子，这个是4分音符等于62这一串数字呢是告诉我们要唱多高。A 降 A 的这个音呢我们找到钢琴上降 A 在哪里A 的隔壁这个黑色的就是降 A， 找到降 A 这个音我们要唱哆那哆呢第一个音是收在哪里？哆C 拉收在这里收在这里这个是降 A， 这个是哆隔壁呢哆跟 C 是半音你看这里哆跟 C 中间是半音，所以这里如果是降 A 这个是哆的时候 C 呢是半音，就是隔壁的一个白键那 C 跟拉呢 C 跟拉的中间是全音C 跟拉的中间是全音，对，一个两个底下这个都是也 C而且它就是也拉也嗦呢嗦嘛是全音，所以的加嗦拉嗦咪嗦拉嗦然后这个发这个咪这样就是这个音就是这样找的来，我们继续看隔壁来，我们今天就来介绍这首歌呢这个出头天巫兆邦的歌曲给大家。1、2停，嗦拉嗦咪咪瑞哆这个欧都科呢就是男人男孩子查甫人啦一级应该是一级棒啦我的志气就是我要做到一级棒啦要做到上好的啦我一定要出头天安尼来头前呢第一拍第二拍休息，第三拍呢前半拍也休息，还一个附点哇3/4拢休困这个O都科这个 O 呢只要1/4就1/4。1、2、3，嗦拉嗦咪咪瑞哆瑞哆只有半拍，咪瑞哆 O 这个科呢一拍咪一拍又一个附点又半拍，所以口要一拍半。1、2、3，我都可一级只有半拍，然后再来呢，习惯也记起这个是呢，又跟前面这个 O 一样，只有1/4拍。来，我们从头，嗦拉嗦咪咪瑞哆，
咪哆啦哆啦嗦，哆啦半拍嗦半拍，嗦啦嗦咪咪瑞哆，咪哆啦哆啦嗦二三四。我们看歌词来，哦哆可一句。是我的志气三四，嗦啦啦，哆瑞哆啦，嗦啦啦，哆瑞哆啦，为理想，为理想也是只有1/4，停，为理想，再一次来，停，为理想，无人事。为理想爱停较久的，为什么？因为它有附点啊，3/4拍停，1/4拍才要唱为来，为理想停，无人事，嗦咪咪瑞哆瑞，哇，这个嗦咪咪是低的啊，脚底下有一点，有没有？过来这个咪呢啊，中音的，它头顶上没有点，脚底下也没有点，但是比隔壁的这个咪呢高8度。嗦咪咪瑞哆瑞二，分到几落年？分到几落年？从头1、2、3，哦哆可一句。是我的志气2、3、4，停。为理想，无人事，停，分到几落年？咪嗦嗦嗦啦嗦咪咪二，咪嗦嗦嗦啦嗦咪咪二，心爱的女人，心爱的女人，心爱呢是一个被我用红色框起来，这是一个两头短呢。第一，前面咪跟后面收都短了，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啊。这个我们说呢，这个脚底下线条越多就越短，对不对？两边是不是都2条线啊？这个收呢1条线，所以中间比较长。咪嗦嗦嗦啦嗦咪咪，心爱的女人，人有转音，请带进来。心爱的女人，瑞瑞哆哆啦嗦啦，瑞瑞哆哆啦嗦啦，这个也是切分音，瑞瑞。哆哆啦嗦啦，来，我已经出头天了。这个出头天出是一个哆，但是上面画了一个什么？这个网络上面这个功能，它写的是上坡音，就是从上面啊，这个你看到这样的时候，就要唱哆瑞哆啊，这是一个转音啊，把它当做转音来唱，哆瑞哆啦嗦啦，瑞瑞哆哆瑞哆啦嗦啦。哆瑞哆，那这里呢？瑞咪瑞隔壁的这个，感谢你无放弃，点瑞咪瑞哆啦哆啊，那这个嗦啦嗦咪啦嗦，这个对，这叫做上坡音，就是我们要做波动的唱法，但是是从上面到下面的啊，瑞。咪嗦嗦嗦啦嗦咪咪。瑞瑞哆哆啦嗦啦，歌词来，心爱的女人，我已经出头天，出哆瑞哆哆瑞哆哆瑞哆，我已经出头天，嗦嗦咪瑞瑞哆啦哆2、3、4。嗦嗦咪瑞瑞哆啦哆2、3、4，感谢你无放弃，踮我身边。有没有发现老师岳云老师这个感谢你忘了把红红的框起来，有没有都发现了这也是一个切分音，两头短，中间长。感谢你无放弃。无放弃，这里呢，因为有附点，所以它就比较长这个在这里呢，key稍微唱短一点，然后怎么样？要换起来。感谢你无放弃，踮我身边，我刚刚说了，这里有一个上坡音，有没有？那就是 re mi re
瑞咪哆啦哆，哎，这个我没有通通写出来，但是我用一个这个上破音的符号，那就知道这个要瑞咪瑞。好，来，感谢你来。感谢你无放弃，踮我身边，三四停。唱到这边呢，主歌就唱完了啊。来，我们来把主歌连起来，来从头，一、二，停。我多苦已经是我的志气，三四停。为理想。无认输，奋斗几落年儿，心爱的女人，我已经出头天。感谢你无放弃，踮我身边，三四停，啦啦嗦啦，哆瑞哆啦嗦，再一次，啦啦嗦啦，哆瑞哆啦嗦，再一次，啦啦嗦啦，哆瑞哆啦嗦。人生路中酸甘苦味，人生路中酸甘苦味，停。人生路中，人生只有半拍，停。人生路中，人生路中，再一次来。人生路中酸甘苦味，停。拉嗦咪拉嗦，停。再一次，拉嗦咪拉嗦。那像雨水，拉嗦拉嗦，这个有上坡音有没有？拉嗦拉嗦咪拉嗦，那像雨水，从头来。人生路中酸甘苦味，停。那像雨水，哆哆哆，瑞哆瑞咪，哆哆哆，瑞哆瑞咪，停。我知影，停，我知影，停，我知影，我知影。这个我呢，只有1/4拍，跟前面的这个那一样哦，很短哦。来，人生路中来，停，人生路中酸甘苦味。那像雨水，停，我知影，停，我知影。嗦嗦嗦嗦啦啦嗦，啦嗦咪咪嗦，二三四嗦，嗦嗦嗦嗦啦啦嗦，啦嗦咪咪嗦，二三四。成功地叫我爱坚持，爱坚持。成功地叫我爱坚持，坚持，爱坚持。拉嗦咪瑞咪二，瑞哆拉嗦拉哆拉来。拉嗦咪瑞咪二，停。瑞哆拉嗦哆拉，出头天。的日子，出头天儿的日子，嗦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啦嗦咪瑞咪瑞哆哆，嗦嗦啦嗦。嗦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啦嗦咪瑞咪瑞哆哆，踏着坚定的脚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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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向前行出去，踏着坚定的脚步。向前行出去。哦，安尼副歌嘛唱完啦，来，咱按副歌来，人生路中来，一、二、三、四，停。人生路中酸甘苦味，停。那像雨水，停。我知影，停，我知影，停。成功地叫我爱坚持，
停，出头天儿的日子，踏着坚定的脚步向前行出去。三四停。好，那唱到这边呢，接下来呢，间奏3小节，然后反复有没有啊？有看到反复记号吗？有啊。这个地方呢都是高帽子。这一个小节高帽子1、2、3，就是我们唱第1遍、第2遍、第3遍都要唱哦。这个 key 呢，行出去这个 key 也是一样，而且请注意，这个行出去这个 key 呢只有2拍啊，它有转那个变奏那本来一个小节有4拍呢，它这个小节只有2拍，马上后面的又恢复又成4拍所以这个到这边向前行出去2拍之后呢，间奏3小节反复。来，我们看一下反复从哪里又从最前面又唱，向前行出去隔壁去2然后这个呢这个这个第20小节呢只有高帽子1，那高帽子2在哪里？在隔壁，所以第2次呢向前行出去2，那接着间奏8小节，然后旋钮旋钮我们去找一下旋钮在哪里？底加副歌夹所以间奏8小节之后马上接副歌。人生路中酸甘苦味，一直唱又唱到这里，向前行出去这样2遍半就唱完了来。刚才呢已经逐句的教唱了这首歌我们现在就来从头来把这个第2遍和后面的半遍连起来请这个2头短中间长的这个切分音要注意，还有上播音也要注意一下这个转音要记得带进来那我们唱一唱，我听如果有同学唱的不整齐，我们就中断一下，再把那一句练习一下来，一起来从头1、2。多苦一直是我的志气2、3、4停，为理想无人事停，奋斗几多年转音记得带进来。心爱的女人，我已经出头天2，感谢你无放弃踮我身边。3、4停，人生路中酸甘苦味停，若像雨水。我知影，成功的叫我爱坚持。3、4出头天2停的日子，踏着坚定的脚步向前行出去。接下来间奏8小节，1、2、3、4、5、6、7、8，然后接副歌来停。人生路中酸来停，人生路中酸甘苦味停，若像雨水停。我知影停，我知影停，成功的叫我爱坚持。3、4停，出头天的日子，踏着坚定的脚步向前行出去。停，看到一个这个符号呢 ，FINE 就是到这里就结束了这首歌就唱了2遍半就唱完了。这就是介绍给大家的这个从儿童时代呢，5等奖开始时代呢就开始呢努力的为了这个自己的理想呢奋斗好几年的吴兆邦演唱的《出头天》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吴兆邦唱得很好听我们来去 YouTube 呢欣赏一下吴兆邦的演唱，再回来练习学习这首歌就更棒今天出头天给大家介绍我大家，唔当袂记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订阅按赞
并分享给爱唱歌的好朋友们，大家一起来学唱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